天到了，门诊上因为咳嗽来就诊的患者反而多了起来。很多人都是空调房进进出出，或者吃了点凉的，咳嗽就反复不好。尤其是感冒后阳亢的人群，咳起来没完没了，嗓子痒，痰还黄稠，晚上睡都睡不好，影响休息。时间长了，不仅难受，更容易损伤呼吸道和肺部黏膜。今天教你2招来应对。第一，不要想着忍忍就好了。要是感冒后咳嗽总不好，拖了挺久，痰又黄又稠，咳起来特别费劲。从中医辨证来，属于外感咳嗽的表寒里热症，可以对症用一些清肺止咳的中成药，比如杏贝止咳颗粒，它里面的苦杏仁能降气止咳，折贝母擅长化痰，北沙参还能润肺，几味药配合起来，既能清宣肺气，又能止咳化痰，药性比较平和，适合大多数人夏天调理使用。第二，配合简单的穴位按摩，揉按天突穴，在胸骨窝的中间，每天用指腹轻轻揉按5到10次，每次15秒左右，可以宣肺止咳。大家都学会了吗？